大家好，我是旭哥沃凯安，欢迎收看旭哥裸面赛的冒险复活学生 RS 冒险。那今天要做的主题也是最新兑换所的攻略，那还没订阅频道记得订阅一下频道，随时观看复活学生的转蛋攻略还有冒险哦。那因为这个角色库啊已经就是练得很齐了，就是所以最近有打到新的角色很开心，像最近打到这个新的刘特呢，在 VH 的8:2:1主线的剧情可以打到刘特 SS 刘特，那他有温柔之势，这个可以解除异常状态，残像剑呢可以打全体攻击，这样多方斩有威力 SS 的多方斩，所以还算一支堪用的角色。那就是你只要没有什么特别强力的角色的话，这支可以加减用一下，可以解除异常状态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在8:2:1，那最近最常刷的就是8:2:1，一直刷刘特，刷了大概不知道多少场，几十场以上，可能不知道有没有百场，不确定，反正刷了很久，终于刷到刘特了。刷刘特我才去打其他关卡，我一直在刷刘特。那可以这边可以刷刘特之外，你还可以刷到这个鬼面手甲。鬼面手甲是给体术脚用的武器，所以你就尽量去刷术家的鬼面手甲给体术脚使用。然后呢，最近顺便之前我都一直忘记去打那个收集财宝这个第十层，所以就是刚好打完刘特我就顺便去打了一下，已经破了。那就是带法师就去破一破就可以了，像妹妹就很适合打，然后像螺旋回廊我也是趁着这个刷完刘特之后，刷到刘特之后我就去破了一下螺旋回廊。我是一般都是先把那个想要打的角色先打到，我才会去打其他的活动。那最后就开始介绍了，就是这次的主题兑换手攻略，在萤幕的右下角一个商店点进来之后呢，你会看到吉尼。可爱的吉尼在这边招呼大家，他会跟大家聊天，那很可爱，看一下。然后接着今天第二个兑换所，兑换所呢，你就是每次抽转蛋的时候，它都会有召唤徽章在这边，那你可以去换，那记得去换，因为它有期效限制。像最新的就是2-3天嘛，然后像这个已经剩3天了，新年的这个转蛋，那还没换的记得换一下，因为很重要，因为它有期效限制的。那你假如就是很非洲的话，抽到150的话，你就可以换一只就是你想要换的角色，那么开心有没有？然后像碎片啊什么，你也可以换一换。就是假如，你的徽章很多，徽章很多通常不是好事啊，表示你蛮非洲的。好，那白金召唤徽章呢，就是你每次登录每日抽啊什么就可以抽。付费抽我不确定可不可以，但是每日抽，像我现在登录54天啊，所以我抽了54次每日抽，他就给我5400个这个。就是兑换徽章，然后这个呢，白金召唤徽章呢，最后就是你可以去换，就是这个10连的白金必中 SS 票券。要换的话，要至少要登录150天嘛，然后抽150次的每日抽。以无氪来讲的话，所以这个白金召唤券的话，表示说你要来玩5个月才可以换一张。那无氪玩家可以加减换一下。再来就是最新的活动，雄印金块。雄印金块兑换所的，就是雄印金块最近也是活动，你打主线就会掉。那这个活动是有期效限制的，这样好像过几天就会结束了吧，所以要打了雄鹰金块赶快去打一打。然后还有金碎片可以换，然后还有像莫妮卡的我已经全部要换掉，因为我想要就是突破莫妮卡的等级。再来就是它有提水还有 UI 密林的调查券，也记得去换一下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，因为最近 UI 密林有那个弹壳掉落2倍嘛，所以可以换一下。在修行者之厅呢，因为我没有什么去打，就是简单带过就好了，因为我没有什么特别去练。要换的话换提水不错啦。然后像这个年糕的话也是有期效限制的，自己记得去换一换，应该大家都换了。这个是新年活动年糕，那其实也没什么好换，因为全部换完了，剩下的都不怎么想换，所以就留着。然后再来就是新年快乐兑换所，这个时间很长，这个应该也都换完了。在这个就是你打决斗技的时候，他会给你徽章。那这个徽章呢，你可以去换一些金碎片啊，或者是什么。像我个人是全部换这个啦，夏尔的碎片，因为我一直没有抽到夏尔，还有 S， 不管是 S 的夏尔，还有 SS 的夏尔，我都没抽到，不知道什么，反正可能非洲吧，反正所以我就是决定先换他们的碎片。那之后假如真的一直抽不到的话，可能就直接去兑换风格兑换那边兑换。再來就是蛋壳兑换所，你每次打那个幽暗密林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换这个。幽暗密林呢，它你这个蛋壳的话，你可以先换一个 SS 的铠甲，对你的未来的组队还蛮有帮助的。SA 铠甲15000吧，我记得印象中，那就换一换。那假如都还剩很多啊，像我现在很多啊，所以我这次每一期我都换这个 SS 卡特利娜的碎片，还有 SS 艾伯特的碎片。
那因为像我这两只，就是之前一直没有抽到嘛，像艾伯特到现在没抽到，所以我就会换这个碎片。那就是 in case， 就是之后假如就是哎、欸、都一直抽不到的话，那我可能就用250片金碎片换。这其实蛮亏的吧，不建议这样使用了。但是你真的就是一直很非洲都抽不到，你一直想要那个角色的话，那就用这个方式也是可以换到的。再来就是矿石兑换锁呢，就是你每日打那个每日的经验值的那个关卡的时候，每日活动经验值的那个关卡的时候，就可以拿到矿石。那可以拿到金的，金的你可以换银碎片还有铜碎片。再来就是银的矿石的话，你可以拿去换一些角色的碎片，我觉得还不错啦。像我都换一些我比较没有的角色。像是好像还会去换提水，提水基本上我建议一定要换一换的，反正换了不会吃亏的。还有像我就是换 S 卡特丽娜的碎片， S 裘斯塔福的碎片，还有 S Monica 的碎片。抽不到 Monica S Monica 的话，也可以来这边换。就是每一期就是你矿石兑换锁，它像它这个更新会定期更新嘛，所以我这个换完之后呢，过一两天之后更新之后又可以再换了，很不错。所以我建议啊，有空就在这边兑换锁跑一趟，不会吃亏的。把东西换一换，那看了这一集攻略的话，有学到的话就恭喜你了。这个其实我是觉得不错了，定期来兑换锁绕一绕是很不错的。在白结晶兑换锁呢，就是我之前有在教你怎么转换，就是去道具那边卖掉，就是然后来这边换，会拿到白结晶嘛，然后来这边换就是一些碎片。你之前看我那一集的话，你有学到如何转换不要的风格碎片来换成转蛋券啊，或是换成提水或是金碎片。像这边可以换提水啊、白金券啊、金碎片都可以换。那我先留着，现在也不急，所以就先留着，之后可能换一些东西吧。现在不急。那阴影金块呢？应该大家都换完了，这个蛮简单的关卡，我是换到没得换了。那你就是你脚就是一直抽不到角色的话，你可以在荧幕的这边兑换风格这边右边这边有一个兑换风格，按下去之后你可以换你就是还没抽到的角色。像我之前那个卡勒利亚一直没有抽到，我已经累积到290几个，可以直接换一个了。但是后来有抽到，所以我就把它拿来突破，还好有抽到。要不然250个换一个是蛮亏的啦。像我目前这些，你看我现在还有八只这个没有抽到的，那我可能就是考虑，假如之后真的一直抽不到的话，我可能就会考虑换一下。那这个是比较不建议啦。那银的话可以，其实可以换一下，银的倒是比较没差，因为它150片其实比较容易拿到。像我比较想要换 S Monica 这只，因为可以让 SS Monica 继承它的技能，这只我会比较想换一下。大致上是这样。那金的话250片真的蛮亏的啦，不建议使用啦。那哥哥有练过，所以就是旭哥有练过，所以我还是没有换，所以大家还是比较学好了，因为基本上换的是很亏啊，250片换一个角色很亏，但是真的很爱那个角色，又一直抽不到的话，还是可以换的。像我真的抽不到记忆或是裘斯塔福，我之后还是会用换的啦。真的换不到的话，那所以兑换锁就是你可以去拿一些角色的金碎片，然后用这个兑换风格来换。所以兑换锁是一个很不错，就是补足你的战力的一个地方。所以看了这一集攻略的话，有学到，恭喜你了。那记得订阅旭哥沃克安频道，看旭哥罗面沙的冒险，那随时攻略，还有随时的追踪。那我们下次见了。